一艘光速飞船正进行首次试飞，没人知道超光速飞行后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当飞船急速从他们眼前而过，速度不断加快，然后瞬间消失不见了，地面只留下飞行痕迹。他们也不知道飞船去了哪里，还是去了什么时间。他们焦急等待着，可迟迟不见飞船回来。小帅感到有些奇怪，而就在这时，地面突然开始颤动，石头都飘了起来。察觉不对的他们赶紧躲避，只见那艘飞船飞驰而过，真的回来了。他们开心的以为超光速飞行实验成功了。突然，一艘不明外星飞船飞了过来，追着他们的飞船，直接将其摧毁。懵逼的他们很是懵逼，还没反应过来，两个队友一个个竟也凭空消失。这时，一个黑色外星人拿着武器威胁他，吓得他瘫倒在地。但外星人并没有伤害小帅，然后给了他一块发着光的石头离开了。小帅很是诧异，当他触碰这块石头的那一刻，突然画面一转，来到了另一个世界，而他们的超光速飞船也没有消失，被当作宝物保管了起来。或许这才是真实的世界。你看懂这个结尾了吗？